这边跟你们分享一下，我终于可以进来这个段位了。中大奖啊！所以我要抽哪一个？就等十连抽再抽就好了。欸，这就是排行榜。我在哪兒？好，所以你看台湾的玩家，第一名中文的，那个日榜。欸，这个为什么不能跳？赛季补给来看一下，有没有二两神？继续给我用道具。真假？我们解了吗？真的解了吗？欸，我刚才我一直认为要氪金欸，结果发现不用，蛮佛心的。为了庆祝我们可以去新的机台，我们给你们看一下活动，太棒了！那可以抽了呗，五连，俩 KI 啊。耶、yeah, ，好开心哦！来看一下我们的钱，我们终于可以突破一下我们之前的记录了，太开心了。